I am one of a piano player. You remember? So I play to the cow. But my duty and also a Professor Oranut duty, we have to change the cow to be a good human being. Why do we need to change them? Sometimes they look but not see. They hear but not listen. They think but not systematically, right? So how to change the cows to be the good human being, huh?这个问题很尖锐啊，我倒是意思说，就是这个对牛弹琴是有一种另一种从艺术的角度来可以解释的，因为从艺术的角度来讲呢，它牛呢就是它有爱好，就是吃草喝水，还有就是没有很多的烦恼。 就除了这个戏曲以外，没有其他的这种生活呢，他的一种追求，但是这是另一种人呢看的话呢，就是可能在他的生活当中，就是还要需要更高次。所以说呢，因为我们在座的人呢，毕竟就是不是牛，真正去观察的时候呢，原来都是人，只不过人在商业的这种。 这个粮草和金钱的这种力量下呢，就是我们就差点不是迷失方向，所以如果我们转过来的话呢，就每个人都知道是原来就是不是牛，然后老师也是发现，就是原来是不是牦牛，就是应该是对人弹琴，所以这个时候呢，很容易就是让这个照到就是自己的光明。